寿丰乡碧莲市为庆祝农历4月初8的佛诞节，扩大办理浴佛祈福活动。活动由寿丰乡长张怀文以及台湾观光学院李明辉校长共同主持，并由碧莲市管理委员会主委尤江富担任活动负责人。除了白天的祈福活动之外，预计晚上7点有来自台湾观光学院108位学生在现场协助释放天灯，让活动圆满喜乐。碧莲市是一个我们一个很重要的3级古迹，尤其这个地方呢，那么有很多的古灯、古井，甚至呢还有古狗，这些东西呢都是这个地方呢，尤其呢我们这边的药师佛呢是我们全台湾的最漂亮的，所以我们希望呢大家都能够来这个地方，那么来共同的分享。那么今天呢，早上的时候呢，有一个浴佛活动，我们希望大家呢都能够来参加。尤其晚上7点半以后呢，到9点还有108个天灯，这个要发放到这个天上去的时候呢，我们希望呢更多人能够参与。活动的上午安排祈福庆典，随后便让民众排队逐一浴佛祈福、上香膜拜以及天灯祈愿，并让民众在天灯上签名，写下自己的愿望。现场也由台湾观光学院师生协助民众天灯签名、解说浴佛礼节。同时，为了让现场的布置意义深远，台湾观光学院也提供了由师生们精心制作每颗重达半公斤的寿桃108颗，以及晚间活动将要释放的108盏天灯。希望民众朋友们一同来共襄盛举，祈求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。回蓝网记者杜金龙采访报道。